帅哥你。我这烧烤大家都爱。让光义散过吧。啊哈，看来你有待客人。学知道心爱萨拉在哪里？我北登北坡爱说那。你还要尺寸更大的吗？冤枉，冤枉！有问题吗？你这只吃 A 北的北坡爱哭辣，我负责决斗。有同学知道心爱萨拉在哪里吗？换我啦 ，A 北的北坡爱哭辣。作品带来什么武器？你喜欢我的作品吗？凡救主人的时候到，吴文会决定你的命运。血魄，生命的存余。你这只吃，你北的北风爱哭辣。
来一个呗。一个洞，黄翼野猪太棒了，骨头砸你。危险，死亡的象征。观赏，感谢频道会员赞助：猫咪吃罐头、罗范零一、喵咪、如八个士、陶德利、九十二加一、安迪里、好几千发言黄小玉、Apple Music 郑龙、一个零四一九一九号、Monica、马春雨、贺鱼啊啊、知道的杨军峰、蓝猫、无聊的 Party、电话上 Share 秒想刘红江，这个是下集频道 Organic Wildness 泰妞、冰豆。